我回想，我可以断定我小时候是个敏感的人，也想过死亡，但是想不透。其实很害怕，但你没有答案，像躺在草坪上。我就喜欢躺在草上。从小就躺在草上，就小时候玩草可以玩很久，里面有很多很多的动物，所以把草的回忆。西门，这个就是那天我跟你玩的那个，会粘在衣服上，你走过它就会粘在你身上。小时候最爱玩的，草掉在那些头发上。大人和成年人做这个扭捏的时候，他好像没有。爸，不够，眼睛里不够，再来。爸，眼睛里不够。爸，对，好多了，来，再来。爸，来说词，快开机。爸，停。他内心的那个，像站着一个特别强大的人一样，强大到是让你害怕。那我这么小，哪能当导演呢？只要你想，一直想。我有时候会很感性，很感慨啊，或者有一些苦恼啊，想到哪儿可能就停住了。就是很简单的做一个事情，甚至是我经常会遗忘的一个步骤。他在教你不要忘记这个。又被击中了，震撼，也很震撼。你在玩什么呀？我明白了，就是芭蕾的动作。当爸爸的这个经历当中，厉害 kiss 获得了很多能量。而且有的时候就像银河补习班这个名字一样，我们也在从他身上补习东西。那我们下一个吧，加油加油，还得跟着自己鼓个掌。来吧，来吧。